边的话，老师刚刚叫你看，不是看到这边，你只要看这边就好了。这边因为还没做，这边你看到，我们要先抓一个基准点，知道它的法令纹的位置，确定了，你看这个基准点一对，等一下我们再来做其他的，确定到了以后呢，开始了，最有问题是这一条线，这一条线，所以你要一边一边对，对过来，在这边，有没有？是这个线的问题。该缩进去的要找个点缩进去，这个地方应该还是内缩，这个点才是基准点。认真看的话，慢慢看，应该看得出来。这边的话，这个点还是算还可以算中间里面的。那好，我们换这个角度好了，你可能比较看得懂。这角度是长这样子，那你这个点是不是位置还很多？那我们就退这个点，往后退。这个点要不要往后退？往后退，尽量选单轴，不要像我这样子弄。有没有？它翻面了，它跳一下。这边这个点，基准点对到这边差不多。那其他的图，我们可以这样做。哎呦，我怎么按到这里了？选到点模式，对过来，对过来。这边弄上来，差不多了以后，对不对？我们该加线的这边还要再加两条，第一条这边，第二条这边，这样可能会好一点，因为这边这条有这边那条的用意。你们这边这条也可以再把它拉下来，但是这边有一个诀窍，你看这边是后唇，有没有到？后唇到这边要慢慢的往内缩，这样嘴唇才会像。做错了没关系，等一下如果做错了，老师跟你讲怎么办。有没有到？怪怪的，就往那边抖一下就好了。其实这个每个东西，这种东西的这种每次做这种东西的话，其实重点在哪里呢？重点是在自己的耐心。差不多以后，你再看这边是不是有没有走那个唇。如果再没有的话，你这条线该锁进去都要锁进去一点点。按三一下看看好了，看起来怪怪的，那我们等一下再处理。我的建议的话，你们做到差不多就好了。那等一下我们要先把其他的器官做完，剩下线还有够，我们再来加线，要不然等一下会一次把线都全部都用完，你会没有足够的点可以加，甚至我们后面会用力 brush 去再去修过。好，那我再往下咯，这边不行，这样子我们先处理鼻子好了。鼻子的话，最快的话方式它有几种方法。第一个方法你可以用方块，方块是最方便的。那我要就是它方块要长高，那其实不用长高啦，但是你可以用点去切，用这个是最快的。那这时候我们可以找高的地方加个两条，我用自己做好了，自己做比较快。方块的话，你后面这一片是不是等于是不要的？没错，因为这片根本都不要，那是多余的。那这个我们要设定切中线怎么切，你可以选择所有的边 ，Shift 按着。再加 Ctrl 再按着，我看一下，哎，这个都不对。真的不行的话，有别的方法。你先选好你的所有的边，用你们 3D Max 最常知道的指令 ，Shift 按着，有一个 Connect， 哎，加线了，这样也可以。这样子另外一边是算多余的，删掉。OK 哦，
那我们只要做这边就好了，这一边简单，我们鼻子只要对它讨厌，这边可以删掉，上面可以删了、啊、删，这边差不多了，那我们先选到点模式，前面的点拉到鼻梁，这边这个点拉到这个位置，因为等一下可以用，你不要吸点哦，先位移就好了，我没叫你们吸点，你们不要吸点。那确定了以后的同学就这样子动，加线工具拿来加一下，这边该长前的要往长前，有没问题？你的鼻子这边要该走过来的，现在可以走了，走过来。点都先不要多，先刚好就好了。鼻头对到，这边先习惯，等一下怎样？加一条线，加两条线。哎呦，按错了，我不要线，我要点，往前点一点点。这边可以再加一条线。差不多。选到 face， 这边挤出挤出，有没有你？你就拉出来一点，然后这边有一个软化，但是不要这个，我要这个 GG， 差不多这样子吃就好了。其他这个都还要调、哦，我这只是先教个大概方向。那你们如果还要再往更深的方向走，还有更难的，好不好？鼻子如果不好看的同学，等一下老师会教你们其他方法。那你这个鼻翼一定要先做，做完了该换线、该加线的还要再加。那这边对不对？刚刚是不是有用到这个？那你可以这个拿来用，看要不要用。那边鼻孔这边不够线嘛？等一下我们再加鼻孔的，这样也可以，好不好？懂什么？那前面对一下 ，OK， 该勾上去的同学要勾上去，该内缩的同学要内缩，中间这个点额外选一下，该长出来长出来，确定了没有？好了，画面给你们了，好不好？做完差不多这样子了，那你还可以再去修，我没修完，切给你们。